青草原结伴的知己，好朋友相知相知，同闯天与地，路上跌倒我俩相扶持，遇上困难我俩不放弃，好朋友风雨不分离，最后知己，一起的时光，一起的成长，牵手勇敢前往，一起的泪光，一起笑容着，知己像阳光。一起的时光，一起的一起笑容着，知己像阳光。原始世界历险记之大力的接班人。集合，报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我教你们报数。报告大力队长，这里没数可报啊。算了。懒羊羊呢？懒羊羊，快起来！啊，又要训练，好无聊啊！懒羊羊说的有道理，队长的训练太单调，太无聊了。你们，因为时间关系，我已经帮你想了一个办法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一间闯关游戏屋，只要你把你希望我们做的训练都做成游戏，保证大家都喜欢。我喜欢游戏屋，哈哈。这个主意好，喜羊羊干得不错。这个游戏屋在哪儿啊？事实上，这个游戏屋还没建好，这只是村长画的蓝图。你的意思是？大家一起动手，建个游戏屋。大家一起动手也是训练嘛。对不对呀、队长？少小心、让我进去，让我进去，小心我的门呀、让我先进，让我先进。你们最好有好消息来告诉我。的确是有好消息，我们发现一个很好玩的游戏屋。这算什么好消息啊？这个游戏屋有很多羊。那我们还等什么呀？赶快出发呀。是。你们在干什么呀？去旅游当然要准备点食物吧。那出发！大家注意，第一个成功过关的羊能得到额外的奖励，一大串香蕉。我在终点等着你们，努力吧。
出发！香蕉，我来啦！懒羊羊，你太慢了。游戏开始了，上！你们来是捉羊的。还是需要我出手。让开！不要！哎呀！接着手里啊！哎呀！不关我的事儿。啊！香蕉，香蕉！踩到什么了？香蕉，香蕉！哈哈哈！首领，你没事吧？不要放过那个懒羊羊。啊！哦，沸羊羊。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其他羊都不见了，是不是太差劲儿掉队了呀？我追上你们啦！哈哈哈！哈哈哈！啊！香蕉是我的啦！羊羊，暖羊羊它不见了。什么时候不见的呀？刚才还在我身边，突然就不见了。啊，果然有问题。亲爱的小羊，你们是在想我吗？灰太狼，又是你搞的鬼。没有本大王参与，游戏怎么会好玩呢？你们是打算自己跟我走呢，还是让我把你们绑走啊？大家快拉着藤条。懒羊羊，我们真是有缘分。喜羊羊，快救救我！懒羊羊，你抓不着，抓不着，抓不着！你
你高兴得太早了。喜羊羊，这下可糟了。喜羊羊，让我来。好，小心一点。一、二、三。小羊怎么会是我的对手呢？要是再多几只呢？再多的羊我也不怕。你们怎么逃出来的？喂，这种东西就可以困住我们吗？有话好好说，不要用暴力。灰太狼先生，你好好享受游戏的快乐吧。别走，别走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啊，香蕉是我的，不许和我抢。他还记着这事儿啊。集合。前几天我们进行了特殊训练，效果不错。我决定以后的训练都在游戏屋里进行。那还奖励香蕉吗？要不苹果、雪梨、草莓也可以呀。你就知道吃。虽然没有什么奖励，但我会增加一个新的项目，提高大家的能力。什么项目啊？我打算邀请灰太狼来做助教。不是吧？啊，谢。相依相知，同闯天与地，路上跌倒我俩相扶持，遇上困难我俩不放弃，好朋友风雨不分离，最好知己，一起的时光，一起的成长，牵手勇敢前往，一起笑容着，知己像阳光。一起的时光，一起的成长，牵手勇敢前往，一起的泪光，一起笑容着，真心相依。